是路去找夜叉姬麻烦，用类似催眠的方法将冇咗银色珍珠保护的永远控制起来。朱叶想即刻拔刀相向，制止是路对永远的操控。在这个时候，是路透露出一个重要的讯息，就是如果他死了，被他操控的永远都会跟着一起死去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零的画面都是这个时候一闪而过，说明如果是路死去，零都会跟着死去，同时说明了令到零沉睡的人就是是路吗？然后我们再一起看下个预告，下一集零醒翻，而是路好像出了事，这个结果和是路的讲法好像有点不一样。是路看起上来战斗力比四空还弱，他应该就撑不到去大结局的了。是路是一个有故事的妖怪，希望他可以有一个完整的结局啦，不要每一个反派都死得莫名其妙啦。今集金乌都翻咗嚟啦，睇见父亲被蜘蛛丝缠住，佢冇马上去营救，反而第一时间喺度嘲讽大笑。呢一种可爱嘅性格到底似边个呢？五百年一遇嘅妖灵星嚟到五百年后嘅现代，果然都会继续出现。呢、这个应该就系大结局嘅伏笔。希林李老师应该会出手帮忙嘅，感觉上老师就好似系奇龙院同李九嘅合体。今集就倾到嚟呢度，下集再见，拜拜。